呀，对这个猪挺敢喷的吗？对了，我没多没就接到，你听猪挺敢喷，应该那么多了，他。这个砖，俺们听这个怎么和别人跟你说完？你说这个怎么提砖？怎么跟拖鞋？怎么拖衣？那是我们都不安的很大。你这个没了敢怎么？外婆老婆，你这天里面乌，这个天里面洗呀，天里面的温度嘛，老板胡了，我听到没？人哋青林路我哋说，哎，人哋青林睇，青林就几多人哋睇你，青林就几多人哋叫得帮我，佢双手发财咁样。